调频广播电台 FM 102.5 兆赫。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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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电台 FM 102.5。尼采说：“没有音乐，生活是个错误。”音乐度假村，让世界变得五彩缤纷。这里不是台北美丽华，也不是高雄梦时代，这里是古都电台 FM 102.5，欢乐摩天轮由 Wendy and Vidra 为您消耗烦闷的周日下午4点到6点，你不听都不行。So nice, I got you.Hello， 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星期天下午好，你现在所收听的是古都调频广播电台 FM102.5 欢乐摩天轮，我是毕德拉，我是台湾水表工阿贤啊，大家怀念的阿贤哥又出现了，是哦，阿贤来咯，阿贤来咯，阿贤又回来我们的古都广播电台咯，哎，千呼万唤使出来啊，是啊，是啊，你这粒屎啊，还怎么屎诶？千呼万唤使出来啊，哦，使出来啊，屎，欸，出来，哦，那 only 有讲卖屎管的秘密，卖屎管的秘密，未使讲的秘密啦，哦，未使讲的秘密，欸，啊，所以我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这首歌嘛。哎，等一下，我们就点给我们的听众讲卖屎管的秘密。对，我们今天有解这个，哎，我要应该要怎么讲啊？我们阿贤哥有运用私人的特殊管道，要点歌给他们公司的这个一号型男，一号型男。对，哦，我有看 Facebook， 帅哦，帅哈，哦，帅。不过不是我们公司台湾好表公司里面有四大型男，但是不是我的菜耶，不是你的菜啊？对啊，不知道是我挑食还是怎么样，但不是我的菜。是，哦，对，这个是一号型男，你看我的水表，不是我的水表了，我的菜应该是四号的那个四号型男。那我要不要跟大家简单介绍我们的四大型男？好啊，好啊，好啊，大家对型男一定很有兴趣，大家都看辣妹嘛，對對對，那都。怎么讲？好像都觉得我们都照顾男性的听众，是。那我们也可以来造福一下我们女性的听众。对，那我们这个一号型男呢，是他的艺名叫允乐啦。啊，本名呢？本名可以给他讲出来吗？干嘛不能讲啊？本名叫叶信宏。哦，那还是允乐好听一点。允乐好听哈，哦。你住伫个大来山来内底。大内，欸，空气清新，对，啊，水质干净，所以品种很优良啊，哦，真的吗？身高大概有180，结婚了没？结婚了没？还没有嘞。哎呦，有没有女朋友？啊，没有嘞。哦，他叫出来玩一玩，欸，不是啦，叫出来欣赏一下，欣赏一下。因为我们在 Facebook 看到他了，你如果我们听众加入台湾好表的 Facebook 就可以看到他，他叫允乐，欸。所以啊，我们上这个公权这个台湾好表的这个 Facebook 的话，不只可以吸收一些水的资讯，还可以做型男评比。哎，欸，对，现在台湾好表是大型男。哎，欸，可是我去你们公司的小姐也蛮漂亮的啊。有吗？有啊，有啊，有啊，哦，有一个在总经理旁边那个。总经理旁边，好像是听说你们总经理非常得力的一个助手。非常得力的助手，嘿，反正你那一天就跟客户去吃饭，欸，你又没有跟我们一起吃，因为我没有看到，因为我们
讲真的，我们那边漂亮的是很多啦。对啊，对啊，对对，我觉得总经理旁边通常都没有啦，因为他不能用特助，他也不能用秘书了。为什么？因为他读气管的啊。哦。哎，他是气管硕士。哦，跟我一样也是气管硕士，所以气管的部分比较严格，就对，哎、欸，就气管炎，对对对对对对 ，You too。Me too 、欸。哎，雄，塞一个英文出来的，好假塞。哎，一号型男叫尹乐啦。哎嘿，二号型男要看一下，二号型男，北水王子、欸。哇，他有两台车，你看，哎、欸，可是北水王子看起来身材比较壮硕。他哦，他全身上下都是名牌包包哎。哦，那表示在公权的待遇算不错。也不能说待遇算不错，你知道吗？他到我们公司一个礼拜之后，就马上去买一个房子。啊，他为了要表示效忠台湾好表的公司，来到我们公司上班，然后决心要在我们公司上班之后，马上在安平五期。离你们公司也太远吧？嗯，还好啦，因为他想说那边交通比较好，而且离他想要去的场所比较近一点。可是他应该在你们公司，应该他要去买南科附近善化啊，还是新市、啊？善化到了晚上就灯光、哦、比较暗一点、啊、哦，要整卡所在，整卡不什么老累的所在啦。是，哎，少年人暗时啊、哦嗯、要去趴啦，要去这个什么，爱去趴啦，爱要去趴、哎啊。然后舞旗、哦、你看晚上多精彩，哎，精彩呢。哦，越夜越美丽。对，而且你看他就是二号型男。嗯，也不是我的菜啊，不是你的菜，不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三号型男。三号型男，你就还要找一下，对不对？因为你刚刚没有找到。三号型男应该很好找了，因为三号型男，三号型男是去年到我们公司来的，他是成大的硕士。你说刚刚弹钢琴的那个，哎、欸，二愣子，是哎、欸，二愣子，二愣子，欸、二愣子。欸他刚来的时候真的像二嫩子一样，就是一个艺文青年，还在那个钢琴前面自弹，还自拍。他以前是在台中这个驻唱，哦，也是情歌王子一个，哦，也是一个拐妹的厉害，对不对？拐妹有没有我就不知道了啦，因为可是通常放这种照片的都很会拐妹啊。这个因为他最近刚订婚，订婚呐、啊，哦，所以已经顺利拐到，哎、欸。不是啊，然后走路这个，我是做拍摄，讲伫电台咧讲，伊会个出去怪啊，是安怎呢啦？啊，但是我是讲，无咱爱伫家用的，咱这个欢乐摩天轮的这个、欸、这个节目，我们要告诉二愣子的太太，伊袂出去怪啊，就是你的啊，哦、对对对对对，恭喜你。嘿，是讲啦，拄到啊，嘿是食一个点心的，食一个鸡鸡的尔。好做啊，人对不、欸？对，吼、哦，嘿，这是二号型男，更唔是你的菜吗？哦、不是，不是啊、哦，不是。哎、欸，不然来跨几下四号星、啊哦。好啊，好啊，四号，我是听说评比最高啦、欸，只是他比较谦虚又低调，所以把自己放在四号。评比最高，我是唔敢讲啦，按桂英公武会的成熟哈、哦。男人的味道啦，是我闻到了，你有闻到哈、哦？我有闻到、欸，这个就是四号型男，你看到了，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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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哎，为什么你哈哈大笑呢？就是这个就是我的菜了，这个就是你的菜哈、哦、，Jason Su， 哎 ，Johnson Su， 哦 ，Johnson 不是 Jason 啊，这里每一挂把给他出来，拍谁？这是我们台湾好表票选第一名的型男。这是第四名，啊，是因为你们是第四，是因为分数比较高，是一二三四是一分数下去比，不是一名次。应该哈，我是觉得哈，现在在票选有一点我们输人家的地方呢、啊。年人家是七字头，我们是六字头啊，哎呀啊，所以哈排名就比较落后了。啊，不，你看咱的生做啊，无必然卡拜，你看这种相片哈，也得可以去相亲，嗯，选举拢袂歹，对不对？对啊，对啊。这个第四名，哎、欸，我看到那个严副市长去你们公司哦，哎、欸，对、啊，那个照片是啊，去了解水表怎么做的吗？对，哦，真的、哦，嘿、欸，他就是、你记不记得我们今年尾牙的时候，嘿，那个时候我们大台南刚成立，哎，那我们也邀请到我们大台南的副市长严存佐严先生，哎、欸，哦，对对对，他也有员工就写了邀请卡，邀请严副到我们这个公司，哎，来给我们助兴。哦，警告我的公菜，
啊，结果伊就讲讲啊，为了行，啊，伊就讲啊，伊就讲，哎，啊，有这个机会哈，啊，可以来参加这个工钱公司，嘿，那他也坦白讲，他对这个公司不是很熟，所以呢。他那个时候当场就有承诺说哈，因为他做副市长，公务比较繁忙，所以他说哈，如果说有这个机会的话，嗯，他会安排时间到我们台湾好表南科的这个电子水表公司来参观。哦，哎，阿哥哥，伊都要来湾公司参观的时阵，是未满100天了。对啊，刚好就是他说三个月内可以来到我们公司参观，他真的是100天里面来到我们公司，就百日之内了，百日之内啦！哎，伊妈跟你安尼讲，我嘛吓一跳。伊讲我百日之内拢有完成，哎呀，不过咱坦白讲吼，所以我跟严副市长其实是有默契在的。对啊，阿姨去刚去阮公司的时阵，伊讲嘛，足紧张，讲有这么大官来要来阮参观，哎，我讲哎，私底下去了解说，哎，你有没有？到我们公司这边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意涵，或是我们怎么特别的向你介绍？哎，一共没有，我只有为了一句承诺而来哦。所以政治人物哈，公鸡内让做噶安内哈，他有记得他有讲那一句“百日之内”，对不对？对他讲“百日之内”，还要加讲一句承诺。他只是为了一句承诺，对我们员工的承诺，所以他就来到台湾好表的公司。不过看了之后，也真的认为真的是台湾好表。嗯，他说，而且尽在公权。嗯，他说他不知道说在我们台南市里面有这样的一个公司可以做这样的电子水表的科技。其实我觉得有一些你们不管是地方的。政治人物，譬如说市长也好啊，副市长也好，或者是有一些譬如说民意代表等等的，其实我们台湾的企业有很多很多都是你们不知道的。对，那你要就要下乡去了解一下这些东西，到底什么东西才是合乎时代在使用的。对对对 对, 对，而不是说啊，我得用这个，我得一世人用这个，一百年用这个，两百年用这个，不要忽视了我们台湾企业的研发能力，对，真的是厉害的。啊，那天严副也特别提到了，严副市长他说，我们大台南现在要争取台湾第一个，节能减碳。哦，对啊，422刚过哎，对，那个世界地球，没地球日啊。对啊，那我们台南要申请，我们台湾有一个经费，有好几百亿，只要我们拿到第一名的话，就可以得到那个经费。这唔好讲啊，哎，有啥物来讲？哦，愈侪人知影，就迄个竞争越大。是哦，哎，不过干爸这企图心真好呢。哦，对，嘿，他要打造一个低能哈，然后低碳的智障的啊，不是，对，就是低碳的城市啊，绿能低碳的城市。哦，其实这个是现在真是当务之急，不只是台湾，全世界都大家都在各世界各国都照着这个目标在迈进，所以要加油。是，嗯，我们大家一起加油，台湾好表加油，彼得拉也加油。谢谢温蒂，你更要加油，温蒂又肚子痛了。嗨，我们讲了这么多，忘记把温蒂讲进来了。我刚刚一进门的时候啊，我就先问我们温迪今天是怎么了，然后就问彼得拉说，今天我怎么有这个机会可以来主持。我昨天打电话给你的时候，我昨天打电话给阿贤哥的时候，我只是跟他说，哎，阿里有赢不明仔下播过来拍会哦。因为我跟温迪我们都会习惯性的先前一天我们先电话一下，对，联络一下。结果一听糟了嗨呀，安装嗨了，气若游丝啊！气若游丝哦，病入膏肓，膏肓啊，膏肓啊！我说，你该不会肚子痛了吧？哎呀，我最怕就是要录音的当天碰到温蒂肚子痛，因为它会影响我你的情绪。对，因为我觉得温蒂在我生命中是何其重要的一个人。哎呀。对，像你啊，受人敬重的人，像你啊，受到人尊重的人，献花。哎呀，不然我们要送花给他，祝他早日康复。虽然每个月都会这样，对，但是也要谢谢温迪啦。那我等了3个多月，好不容易等到他肚子痛。
没有，因为它会散啊，有时候是礼拜一哦，礼拜六、哦、啊，不是礼拜一啊，然后礼拜三、礼、哦、拜四啊，痛两天就不痛。哎呀，人不是讲个周期拢会做准的嘛，怎么28天呢、啊？可是不一次，不一定每一次都会碰到礼拜天、啊。哦，啊，就是迄七天内底，其中一天的上天，无多是礼拜日啊。对。哦，啊，还有啥物方法会当可能多礼拜日天？安尼可你屌啦，我无懂，我无懂。哎，我来请教完这一行的朋友。好了，那我们跟这个彼得啦有一个小小的请托啊、哦。哎，我们一号型男银乐哈，最近说工作低潮嘞。对啦。哎呀，其实工作低潮大家都会啦，哎、只是看你自己怎么度过啦哈。嘿啊，所以呢，嘿，所以我们这个银乐一号型男呢，最近工作很不愉快呢。是。啊，不知道是怎么原因呢、啊？有可能是刚好我们有一个同事车祸啊啊！哎、欸，那我们银乐也很关心这个同事哦，要祝他早日康复。他为了一个同事车祸，他可以心情不好就对了、欸。所以我们台湾好表的员工心肠都不错呢。没有，就大家的这个同事之间的情谊哈，觉得哎、欸，好像对不对？互相关心啦、啊欸，其实这个公司来讲，真的就是员工这样子，大概互相做会有一个默契，然后有一个情感在，然后激发工作这个向心力不错。所以你要把点首歌利用这个私人的秘密管道，对，要点一首歌给你。苏爹啊，给你拜托，给你捆托了哈，因为他不在我这个部门里面，我觉得他才华不错，想要把他挖角过来。他是哪一个部门啊？他是我们这个专案组的人员哦，专案组的，他隶属我们总经理室呢。哦，是哦。那本来想说呢，这个长得帅帅的一号型男，那把他挖角到我们这个行销部。所以你们现在要靠美色来做行销，对不对？你倒是点醒了我嘞哈！真的哦，可以，你看人家那个百货公司都叫这个型男，嗯，那以后我们所以以后你们卖水表也要脱到剩一条内裤，然后就不啦，你台湾好表变成台湾好好帅哦，好帅啊！哎、欸，我已经好屌了哦，我不讲，你没礼貌。所以说，你现在点一首歌，那首歌就很热闹的一首歌，转吧转吧，七彩霓虹灯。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云乐听歌喽。哦，看那七彩的霓虹灯，它的发明者是爱迪生，且让我们带来这首最美七彩霓虹灯。十个，十个，数不完的彩虹灯。
欢迎回到欢乐摩天轮，欢迎回来我们的欢乐摩天轮国都广播电台 FM102.5， 我是台湾水标杆阿贤，我是彼得啦。嘿，是的，我们今天终于又有独处的时间了、暗送在心来、对，那真的是有小兄有伯比啦，伯比温蒂巴肚疼啦不，比我有机会看我来啦。没有，其实我觉得最好就是我们三个人一起主持。哦，对，就表示他肚子没有痛啊。然后你也有时间、可是三个一起啊，我都受不了不是啦，我是说，你知道温蒂，我顶下会修理噶做凄惨嘛，我都唔敢来。好是哦。对啊，你对我较好，你较别给我修理。哦，真的哈、啊。其实我们讲到这个哈，有小兄有伯比哦，人讲什么有价有惊奇，有小兄有伯比，所以大家有的时候啊，就是逢年过节啊，都会要去，譬如说去烧香去拜拜。啊、那有的庙宇呢，现在为了冲人数啊，冲人气哦。哎，对，冲人气啊，办的什么卜卦大赛有没有？卜卦大赛。哎，阿妈会的呢，迄个。那个神明的娃娃啦，然后公仔啦，公仔，对对对对，啊，有人拔金箍，有人拔汽车，有无？好看比。挂三秒卡这杯啦，丢丢丢丢丢啊！所以说呢，在我们台南哦，那个天后宫就有那个人家拔金箍啦，好、哦，然后拔金箍了后呢，会顺娘娘。孙娘娘是安尼，因为这个金妈嘛，金妈起给起高。一般咱以用咱的方向吼，就人咧办发财金，发财金有可能来带红包带两千嘛。啊，你起码是讲，我两百，我六百，嘿，两位两百六百，但是你若拔掉，你每年爱等下还。哦，要还，好像要还 double 吧？不一定，你就是讲，有人讲你六百，啊，你就甲踏起安尼嘛。看你的生意，有可能你发财金哦，你赚较济，你就甲踏较济啊。啊，其实咱拔金菇嘛是安尼，就是讲哦，我本这只菇是一斤单呢。哎，啊，一斤重我拔断了，一斤就重啊，一斤就足重啊，我唔知呀，我系准一斤就轻的啦，一斤买猪肉较轻啦，哦，对，啊，买金啊足重，对啦，因为金啊计小足贵，哦，太贵了，太贵了，嗯，嘿，啊，所以一金嘛就麻烦来，较早一斤哦，一两，啊，一两型的金更来扭哩扭三个来塔起，加一点点。哇，起码金嘛吼，算我撸起撸起撸起安尼起一个，较早吼，嘿，三两重的金菇啊，起码个九啊存的一两，啊是五几当。啊，因为之前呢、啊，可能金价比较低吼，他可能一两啊万通可有啊，好啊，但是今嘛呢，好可能一两得爱三四万。好、哦、啊，所以你到底是依钱还是依重量？你如果依钱的话，那只金菇就会越来越小只。好、你如果说依钱的话，啊，是五卡贼不对啊。好、所以这个是很奇怪、所以说，在我们台南天后宫呢，就因为这样子的关系，就要求哈、这个拔金菇的这个信徒哈、还要有附带连带保证人。另外把去年三两重的金菇，就把它缩成一两跟五钱重。哦，真讲伊拔掉真真。他早是一只两三两诶，即马变做一两交五钱诶。啊，伊太减去啊！无减去啊嘛，是小像三两只啊。所以等于他以前是比较大的龟、然后现在变小一点龟。小龟，对对对。然后就是信徒他那个拔掉金菇料，嘿，伊单个料伊爱提灯来行哦，这庙里。对对对对对对对。啊，除了说哈，说在台南天后宫，除了说啊，你去庙里面这个拔金菇哦，除了这个金菇你拿拔掉，你可以带回去，那庙方还会给你10万块现金呢。哎呦，但是呢，到了隔年哦，信徒就得依据第二年的金价回归还金菇等值的现金和10万块。还有利息，还有打造这个金菇的钢筋，哎，所以这个庙方哦，就会把这个金菇缩小，从以前的三两有没有？好，先缩到现在一两跟五钱。所以这个也是金价飙涨之后哈、会影响到这个我们的民间习俗庙宇的这个起龟活动。对，但是你看这做行不行嘛？但是变成安尼，可能信徒他有一点压力吧，假如讲
哎，我去年拔了金菇，啊，今年要行的时候还不起啊！对啊，啊，赚的都给金菇了。啊不，其实坦白讲吼，这人去拔这金菇，除了一个信仰以外，也是期待说这个金龟哈，当保庇一族要平安大汉子，身体健康。对啊，但是呢，你拔了金菇哦，不要很高兴哦，因为有的时候哈，这个。就是会有一些坏人想坑想胖诈骗呐，来给你掏，嘿，来给你掏，来给你骗呐、啊，来骗妙方，嘿。所以呢，这个妙方为了谨慎哦，也会找这个信徒要找保证人，然后也有妙方要交保证金的。就给他们保保，就给他们不来行了。对啊，然、后那真的是很冤枉哎、欸、但是我觉得心诚则灵啊，心明诶，波比咱的这个好人。没不必派人，是啦，嘿，大家人来做好事，是啊，就嘛咱歇困一下，还佫等来咱今仔日嘞，欢乐无天良。他轻靠我的肩，车票握在手心里面，窗外风景变幻倒退，思绪回到有你的从前，像小说的情节，你我曾爱的浪漫缠绵，用了心想要完成每个誓愿，祈祷爱情可以永不变。叹世界太多变，如今是他和我依偎，我怎能不抱歉，听说你认尽挫折心扉，我好挂念，我好挂念，我仍关心你的一切，只是很单纯，像朋友就位，想要知道你都顺遂，我会想念，我会想念，我会祝福你到永远，若你也记得那些昨天，拥抱安康是我们最后诺言。心想要完成每个誓言，祈祷爱情可以永不变。叹世界太多变，如今是他和我依偎，我怎能不抱歉，听说你认尽挫折心扉，我好挂念，我好挂念，我仍关心你的一切，只是很单纯，像朋友就位，想要知道你都顺遂，我会想念，我会想念，我会祝福你到永远，若你也记得那些昨天，拥抱
只是很单纯，像朋友就位，想要知道你都顺遂。我会想念，我会想念，我会祝福你到永远。若你也记得那些昨天，拥抱爱看是我们最后诺言。那天我十六岁生日，朋友给了我一样特别礼物，他说吃了可以忘掉烦恼哦。我想只是一颗药丸，试一次应该 OK 吧。可是之后原有的快乐竟成痛苦，如果生命可以重来，我一次也不会碰。毒品一事，毒害一生。行政院新闻局关心您。一个阳台，每当天黑推开窗，我对着夜幕发呆，看着往事一幕一幕再次演出你我的爱。我把电视机打开，听着别人的对白，也许那些故事可以给我一个交代。你要的爱我学认真看清变坏，认真真看清感慨，不能给你未来，我还你现在。安静结束也是另一种对待，当眼泪流下来，伤已超载，分开也是一种明白。我给你最后的疼爱是手放开，要一张双人床，中间隔着一片海，感情的污点就留给时间慢慢漂白，把爱收进胸前左边口袋。最后的疼爱是手放开，不想用言语拉扯，所以选择不责怪。感情就像候车月台，有人走有人来，我的心是一个站牌，写着等待。不能给你未来，我还你现在。安静结束也是另一种对待，当眼泪流下来，伤已超载，分开也是一种明白。我给你最后的疼爱是手放开，不要一张双人床，中间隔着一片海，感情的污点就留给时间慢慢漂白，把爱收进胸前左边口袋。最后的疼爱是手放开，不想用言语拉扯，所以选择不责怪。感情就像候车月台，有人走有人来，我的心是一个站牌，写着等待。最后的疼爱是手放开，不要一张双人床，中间
间隔着一片海，感情的污点就留给时间慢慢漂白，把爱收进胸前左边口袋，最后的疼爱是说放开，不想用言语拉扯，所以选择不责怪，感情就像候车月台，有人走有人来，我的心是一个站牌，守着等待。我把收音机打开，听着别人的失败，哽咽的声音仿佛诉说着相同悲哀，你的依赖还在胸怀，我无法轻易推开，我无法随便走开，感情中专心的人容易被伤害。好，感谢各位听众朋友回来我们节目的现场，我是彼得啦，我是阿恒啦、啊、阿恒啦、啊、阿恒就是我啦。你干嘛这么高兴呢、啊？我怕咱的听众没记我。哦，我想应该不会，不会哈，不会，你放心、嗯，我们的听众朋友对不对？最有良心的，我们会接纳你，伸出关怀的双手。阿基拜托哎。好，我们来看一下哦，因为像这个礼拜吗？是因为是这个礼拜吗？这个礼拜我们台南市有发生很大的事情，对不对？大事呢？对啊，大家都在联播哎。公武吉雷郎啊，他收到那个法院的判决书了，对，要判47年。哎，个讲伊哦，伊都唔捌发毒，啊唔捌发可以缓发缓发，佮讲哎呦沙雕卖毒品呐，啊讲爱发怪死十几档。没有哦，他就是因为数学太好，他就把它通通加起来了。啊，因为法律不是这样子，他有一个最高上限的极限呐、啊。哦，这样子哦。哎，爱孙你啊，伊都想袂开啦。啊，我倒来都起来起来，讲看了一间加油站。你来讲。哎骗我功德啦！哎、欸，啊，个记者个问讲啊，你真要去间加油站？伊讲啊，我都定来一过一间加油站，都看到一间加油站楼顶的办公室电话有开，头家有伫咧。哎、欸，啊，伊就同我甲少年讲，我要找恁头家。啊，少年的戆戆的带伊去了。无啦，伊小公司头家的朋友啊，哎、哦欸，来得请。嗯、欸，啊，去了的时阵，嚯、哦，安尼那杀两粒鸡，这个鸡卵糕啊！哎、欸，那个到底是什么、啊？那个是他说是假的模型的吧？哦，是哦，哎、欸，就是那种、啊、那种叫什么、啊、求生什么那种丛林游戏会那种店就有的买，那个是那种类似模型假的哦。哎、欸，阿、啊、姨，我们这个。老板也很慎重，讲我这搞不着，我那崩起来。哦，哎呦，事情很大呢、哎。我像金刚那台北讲什么，那白金座的工厂崩起来，那会做做大条代志。对对对对对。阿姨，你那这个嫌犯哈，伊都当场哈，伊主要的诉求就是讲还我公道，还我公道啦。叫媒体来，叫记者来，好、哦、啊，当场 SNG 啊。哦，对对对。嘿，啊，哦 SNG 讲话刺激啊，彼得来唔是咧做记者，哦，恁遐朋友话刺激啥咧？结果这个嫌犯讲，我要求吼，爱倒一台来安尼啊，爱指名讲要叫一台啦，啊，一台的迄个记者大哥，伊就打电话，起码吼，我要作为这个歹徒的工具，嗯，所以请起长官，长官为了记者安全，可是如果是我会想要去，你也想要去哦，对啊，哎。啊，这个迄个记者可能是那一天哦太紧张了。对对对，那种现场都相当的紧张哎，随时也崩起来嘛。对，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要爆啊？不知道他，因为上次我们在北部好像有类似的案例嘛，嗯、有一个精神状态不是很好的。对啊，就是大概也是这个样。对啊，所以警察大哥在处理这个事情也是相当的紧张，也紧张也很谨慎。啊嘞，那那记者大哥伊嘛是被提吹。取到最好的画面跟上个刺激的黑边嘛，对对对对。嘿，阿、啊、登当场 SNG 没有连线，没有连线，反正都耗了好几个小时。对，可能嘛忝啊，忝了，黑了的时阵，大概你要经历多少辛苦，有些噶起的，好像就是他指名的那一台。哎、欸啊，他就跟那个好像中天的那个赖大哥，对不对？对，欸、我们都熟啊。哎、欸，赖冠章是吧？对，我们都熟啊。哎，我怎么刚刚？我胸看爸爸哦，中气未顺，哎、欸，佮喘气喘袂好，所以这时候冠章就拿出了剔骨公扇。我伊的小公，哎，伊是较早读什么医管系，对，嘿，啊，然后他就跟那，哎、欸，
可能是心肌梗塞，哈，对对对，哎啊，然后就赶快做了适当的处理，对啊，所以其实没有意外，那个昏倒的我应该也认识吧？啊，昏倒的你也认识？没意外啦，这个，对啦，这个因为工作紧张压力太大，对对对对，这算是现代人的文明病哎，对，所以哎，我没有跟你讲，我现在有那个40岁小三。不是小三，不是，哦，我没有小三呐，啊哦，好，小四有。你怎么老是都跟我老婆一样，每天问我小三的事情？没有，我最近你知道，我最近有那个，谁知道是哪一个啊？哪个？你有哪一个？是一个月的那个吗？他没有。哦，都是这个电视害我，每次都要被老婆逼问小三。你说好了，我没有小三啊，我有小四。小四，没有，我是不是小四的问题？我是最近都比较有。40岁的这个恐惧症啊，真的哦！因为我在讲，想说，哎，40岁啊，然后年纪大了啊，嗯，然后，哎，会不会没有魅力啊？不是，会不会就是身体不健康？然后加上最近有一些像我的同事的哥哥少我2岁，嗯，那也是因为这样心肌梗塞就走了。对对，突然间就走了。哎，上个礼拜温蒂也说，他们有一个同事的哥哥也是。过世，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啊，就是，其实我觉得会，到30几快40的时候啊，大家会想说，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死。对啊，就是会有这种恐惧，对对对对，心肌梗塞啊，或者是说，怎么突然间有一个什么意外就不见了？对对对对，哎呀，就像我们，我有什么事还没做？对，还有什么事？嗯，还有什么理想没有实现？啊，老婆小孩这样子，老婆小孩有没有人可以帮我照顾？对对对，哎呀，所以我上次跟彼得拉聊天的时候说，小毕啊，那个哈，如果。我跟你没那么好，是啊，你小三小四就很糟糕，你还小B咧，哦，救命！是啊，所以我说跟彼得拉说，如果说，啊，有一天啊，那个如果比他早走的话，嗯，是不是我那个部落格的文章哦，嗯，把它集成，帮我出一本书，对，苏大师的纪念集啊，好啊，台湾水表工。的水表台湾水表工阿贤纪念册是吧毕业纪念册毕业纪念册对啊人生毕业了嘛，嗯，其实我觉得阿贤哥的那个部落格里面有很多文章我不知道他文笔这么好没有就是而且还会去发掘一些大家不太会去注意到的一些小角落就是有时候身边有看到一些故事啊，我们把它写出来。对，像我想写，还没时间写呢。啊，因为赚钱，钱赚得多，又要当主持人，又要拉广告，拉广告。没有啦，为了自己的理想嘛，我还要做美工。对啦对啦，他承蒙惠顾，承蒙惠顾。不过我们现在到底要讲什么？因为呢，像现在啊，天气在转变。对，就是这样子。人家说春天熬波冰，有无？春天熬波冰，熬波心，还是熬波冰？熬波冰，化冰的冰。对，你看，像礼拜四、礼拜五还这样子热热的，哦，对不对？热到流汗了。嘿，然后礼拜六、礼拜五晚上，熊熊节封面来，哦，哥开始有开凉凉，干嘛个凉凉啊？嘿，然后到隔天，哦，哥开始热热。对，好，哦，所以就变成这个温差大啦。对，像这个心血管疾病的患者哦，对于这种忽冷忽热的天气变化哦，这种感受度比较低，但是他的自律神经反应比较激烈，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呢，就容易出问题。对，啊，就像咱讲，我们上礼拜那个。记者大哥啊，突然因为又紧张，然后胸闷的时候，hey. 发现说可能有一些问题。嗯，啊，我们现在最担心的就是心肌梗塞啊。哦，好多人都是因为这样熊熊，因为他没有预警来的时候熊熊啊，比如说你有糖尿病，或是说你有什么，胃肠疾病，你够有几的征兆。但是这种疾病，常常的征兆都是比较少一点，就是话来得来，讲来就来，啊，来了啊就去啊。要来无通知，啊，要走无消息，系啊，要讲拢未好。对啊，啊，所以我们也有医师哈，他也会建议说，在天气变化快的时候，嗯，啊，好人吼，较容易感冒，较搞感冒就对啊啦。嘿，啊，所以严重感冒的话，会导致这个气管炎跟肺炎病患增加。嗯，啊，但是就是对于这个医师发现哈，像这个。高甲昏的哈，严重的烟瘾，还有体重过重，还好我体重没有过重，
嘿，就是说像这种对于心脏疾病要预防的话哈，嗯，还有一些建议啊。好，譬如说诶，比如讲哈，啊，这讲拢大家拢也要讲，啊，无你讲看卖个。好，我得讲哈，不要熬夜，谁做得到？这个少吃高胆固醇的食物，谁做得到？减肥更难。哎呀，好。这都是其实都是减少身体负担的一个方式，但是讲归讲，做还是要持之以恒，对不对？安尼唔好好。是，嗯，所以咱今仔来主题就是爱保重，好，这个是给我们听众朋友一个带来健康的一个讯息哈。嗯，我们现在要休息了吗？是。好，那不然我们就休息一下，马上再回来喽。啊，我啉水得了，阁继续咱的节目《欢乐摩天轮》，谢谢。年轻的幻想，美妙的歌声，动人的音乐，快乐的人生。孤独电台，孤独调频广播电台 FM 102.5。好，回来我们节目的现场，现在大家很。刚刚我们也在讲小三，小三哦，小三是现在一个很热门的一个名词。对，我回不去了。对，嘿，回不去了，回不去了，回不去就不要回去啊！是老公先背叛他的、啊，对不对？对啊，我觉得，嗯嗯，是没错。嘿啊，不过哈、哦，最近这个小三炒了很多这个。对，像有的广告啊、哦，那个什么线上游戏都拿小三，还有那个什么什么学，连国小招生也有。对对啊，我在想说，我们家的水表是小三水表，小三。哎呀，倒你们可能是倒过来，不是小三是小三的倒。小三水表，小表水三小。哦，你想，哎，马上跳进去，很好、哎。不过啊，我们在讲到小三，好像都不是一个很好的名词哈、哦嗯。可是呢，在我们新竹琼林乡的这个有一个政风室的主任 哦，政风室主任，对，像你姓苏对不对？对，年轻的时候大家都叫你小苏，小苏。对不对？对哦、还有姓王的，哎，小 王，姓陈的小陈，可是他姓什么？他姓三，啊、姓三。哎，对，他是一个稀有的姓、哦，一二三的三。对，就三画，好好写，他比那个山横一竖王还好写。哎呦，因为他少了一竖。我昨天最近的幼稚园大班、哎、要升小学，他学写字啊。他说：“爸爸，为什么我们的姓这么难写？”他说：“他的朋友姓王，才四画而已、嗯，他就要写这么多。”哎、欸，这个山还山花。你跟他说有人姓庞，好不好？姓庞啊，庞太师的庞。哎、欸哦那個，他会姓比书还多话吗？不晓得，没有算过。所以他的小孩，谢谢他爸爸。对，山花而已。对，可是他碰到一个姓丁的，他就呕死了。哦，两个话而已。對對對對那有没有姓宜的？我不晓得，应该会有吧、欸。好，我们来看哦，这个琼林乡的这个政风室主任呢、欸，他就姓三，他叫三人寿。人寿。对，但是常常会被人家小三小三这样叫，就连他的这个婚姻路都相当的坎坷。坎坷，就坎坷的呀。我交易离婚还是没对象照？不是，因为哦，他到45岁才结婚，相当晚婚哦。但是原因就是没人想要当三太太。哎呦，三姨太。对啊，就看到王伯，你看到王伯是你也讲苏太太。对对对对对。看到王先生这个老婆叫王太太。对，阿伯我们马龙给阿瑟。他不带劲，哎，他不叫唔对，对对对，啊，所以人看到这个政风主任的太太就叫他三太太，对，三太太，哦，但是哦，他这样子哦，三太太三就小三小三的叫、哦嗯，但是哦，这个小三哦，大家并不讨厌他，还很爱他、哦，为什么？因为啊，他就是叫三人兽啊，哎。三人兽比四脚兽好了、哎嘿嘿嘿欸、因为听他叫小三小三、哦欸、可是哦阿恒像你的那个台语比较好啊像三人兽啊、哎、他的台语叫什么、嗯欸、他如果从读音来讲、哦、三人兽三人兽啊、可是他的台语会变三斩霸了三斩霸、欸啊、很多人不相信他姓这个姓氏对所以他会当场掏出来对口袋啊，变出来，哎，提伊的迄、那个，迄、那个身份证，
哦，哎，来看，我证明哦，为什么你都没跳了，然后又叫我跳？我是不随便跳进去的，对对对对。所以这个姓氏还会给人家很大的困扰哈。对，不过啊，还是值得恭喜。虽然他的婚姻路相当的坎坷哦，他到45岁才结婚哦，但是呢，这个啊。还有一个就是人家想说哎呀这个姓氏这么少我都会想要冠一下夫姓对不 对， 对但是呢他这个太太就坚持不要冠夫姓为什么因为他不爱他吗不是因为他的太太的名字叫潘嘉文潘嘉文对好好好听呢啊他不爱冠夫姓现在有自由选择啊你可以选择不冠夫姓啊冠了夫姓那么叫三潘嘉文、哦、三潘嘉文登、啊、革热的美文、欸、哇所以这个以后你要结婚的时候要选对像人家知道我本姓的 我本姓姓宋宋朝的宋、然后呢我有个朋友啊他就说哎哎哎啊你有没有弟弟还没有结婚啊弟弟哎我说有啊有啊有啊他说哦那我可不可以嫁给他我说你干什么你又没有不认识我弟弟你干嘛嫁给他他说不你知道吗我多想要嫁给姓宋的为什么因为他姓施施宋施哦他要嫁施一的爱宋喜哦宋喜啊哦我说啊要求阿姨那姓吴的松松伯松伯我这个姓氏很好玩不过对这是我们这个中国人才有的一个乐趣啊、欸、对对对好我们现在呢又开放了特殊管道有人要点歌不好意思啊因为刚刚啊就上班不认真嘛录音不认真还跟人家通 Facebook 哎不是因为这个不在票选名单里面可是在这个三大型男还没有出现之后之前啊他其实是我们公司的酷酷男哦真的、欸、我们公司现在酷酷男有两个一个叫姓许叫许景南另外有一个叫 Eric、啊、真的吗叫林志勋就跟你很熟的那一个别这样嘿嘿他也不是我的菜这个是我们公司这个很多女同事、心目中的酷酷男真的哦因为他肺不好嘛对、啊、可是酷酷男、哦、最近心情也是很低不美丽不精彩不精彩不精彩那刚刚呢他透过了这个特殊管道特殊管道对于总统府这个国安局然后还有这个屁啊上你们 Facebook 就有没有他知道我们今天有做节目赶快啊刚刚用了这个紧急的电话专线利用我们休息喝茶的时间八号分机打进来了他要点一首歌了对点这个红龙红的感情分开大吗台语感情感情分开感情对感情分开大啦哦那红龙红的经典作品对啦啊我就敢问他为什么要点这一首啊他要点我们南哥啦南哥要点给一个叫停的女孩子停不下来的不是停不下来那个停是女字旁的那个停啊他对他停不下来可能我们南哥对他停不下来对啊对啊感情拔伤亲阿哥喜欢的停好像要跟他分开住了对所以我们点这首叫手放开对、哦、刚刚播过了咱南哥有那有讲、哦、他对我们的停讲你来讲还是我来讲虽然不能哦哈哈哈、哦、要哈哈哈嘛对啊没有啦他是说要给停虽然不能在一起虽然心不能住在一起但是也要快快乐乐的过日子身体要健康要记起来哦停哦他是要给我们记起来、哦、要记起来听人家说他就是要跟我们的停说、哦、虽然、啊、我们现在已经没做会了虽然我们的心肝不能大做会是但是他也要我们的停可以快快乐乐的过日子身体就要让他健康吃饱你、哦、你看这个男人你看我们这公司里面这烟道人去给我做他那放手也还要给他祝福他这样啦好啦好啦搞啦搞啦感情分开大送我们的婷婷小姐好这是许景南先生点给你的歌曲哦有空虽然不能当女朋友也要多联络不要忘记我们等下5点钟的节目再回来咯爱来伤害，
知影付出的感情安怎收转来？离袂开你的世界，一个人来夹着目眉，演戏画袂出双人的情爱，消失在心内。为安怎你的心肝爱我嘛爱孤单？将感情分开一段，用思念来糟蹋我。为安怎你的心肝伤我拢伤袂煞？人生将感情分开一段，用温柔来欺骗我。你放我伫这，你留你伫倒。讲人只要相爱，何必要做阵行？